我曾发誓要保护青阳和我所爱的人们，但我真是太自大了。其实我的能力只能守护那么几个人而已，可到最后他们也都一个一个的离我而去。我亲爱的孩子啊，你从北京而来，真艳的河水养育你长大。姐姐，叔叔。苏玛，快！青阳人打进来了。青阳，阿苏勒，若是青阳人要害你，就把豹尾亮给他们看，记住了吗？苏玛，他们都说我是灾星古玄，这一切是因为我吗？大人们搞出来的祸事，和你无关。杨大军从东边杀过来了，人和孩子往西边撤，赶紧跟我来。喂，被青阳探子杀了，大家小心。青阳是谁？为什么要杀我们？他们是抢夺咱们草原的恶狼。苏玛，我们走。青阳和真言不该是一家人吗？如果我是青阳的大军，大家是不是就不会再打了？阿苏勒，你只是个孩子，你救得了谁？苏玛，我不想你们有事。有主君和长公主在，我们会没事的。走吧，我们离开这里。
虎豹旗。不好，格洛，你指挥大帐，安苏洛和苏瓦。主君，那你攀打天神在上，他们抢我们的草场，杀我们的人。作为盟主，青阳没有主持公道，反来攻打真言。不错，青阳是狮子，真言是杂草，可就算是杂草，也想活在这片草原上。啊，丫头，把你留到现在，不是阿爸舍不得，是怕你嫁不好受委屈。阿爸总以为还能再挑一挑，没想到你只能一直陪着阿爸了。阿爸，大寨你被我拿下了，做得好。传九王令，宣教世子，男乘过马鞭者杀，女留一半，年老者不留。找到世子，一定要确保他安全。一个古玄灾星而已，大哥何苦这么上心？他毕竟是我们的弟弟。去，听到没有，找到世子者重重有赏。撤。世子，三公主，等我。跟紧我。真言的孩子，你是一计。
界的祸根，死你，弄死你，你死，我们真言还能活。我们走。娘，你没事吧？娘。娘，太行，你个祸根，我要弄死你。我真是灾星吗？不要回头，跑！星到哪儿，灾难就到哪儿。真言不不幸啊，要亡了！都给我找世子去。带世子与三公主离开。叔叔和姐姐在哪儿？三公主，主君有话让我捎给你，他要你学会坚强。告诉他，我爱他。走吧。你就是世子阿苏勒，很好，竟然给我找到了。阿苏勒，跟苏玛走，快，快走！妈，就想伤害世子，你撒手，快撒手！放开！撒手！撒手！撒手！妈，他死了。妈，你怎样？我没事。走吧。苏勒，照顾好苏玛，妈不能和你们一起走了。不，木马，要走一起走，我会保护你的。傻孩子，听妈话，好好活下去。都过来，别动，老实点，别动。妈，这女的长得可以啊！啊，男的杀了，女的嘛，住手！他是青阳世子阿苏勒。啊！哈哈哈哈！就这熊样会是世子？世子殿下，见过女人没有啊？不能伤害他，今天让你看看。抓来吧你！三公主，往哪儿跑？回来！我给你们看，他有包围，有白包围，还有白包围呢！你看那狗头找找，婊子，给我杀了他！啊！
师父，他真是师父。真言部就这么没了。狮子吃羊，又何必理会羊群的感受？大哥不如多想想，等回去后想要什么样的奖赏。拜见大军！拜见大军！都起来吧！谢大军！小恩，父亲，我们把世子接回来了。来，阿苏勒，到父亲这里来。世子没经历过战争，可能受到惊吓了。几年没见，你又长高了。此次评判，首功当属九王。我不仅要将这些奴隶赐给你，大军，还要给你大汗王之位，世代相承。大军，评判是臣的分内之事。九弟，我的两个儿子也有劳你教导了，感谢大军恩赐。此中荣耀离不开所有将士付出，这些奴隶和财物应与诸位共享。世子是大王子找到的，那个草原第一美人龙个庆就给你吧。九叔，三弟功劳也不小，给他吧。只是一个奴隶，
大哥不用谦让，不是奴婢。混蛋，放开我！走，先走。苏玛，姐姐。有本事放开我！戒指。据说草原上的汉子你一个都看不上。呸！我最喜欢驯服野马了。龙国庆，以后跟着我，我不会亏待你。跟着你？大王子要给我个什么身份？你已经不是公主了，还想要什么身份？我，大王子。我要。没事吧？草原第一猛士配最美的奴隶，绝配呀！他不是奴隶，他不是奴隶，他不是，他不是奴隶，他不是奴隶。身世不错。拿下他。真言不得儿女，谁的努力都不做。你看，世子吓傻了。在女人堆里长大，像个娘们似的。都斩了。
是很遥远的事情，相思算什么，早无人在意，醉卧不夜城，处处霓虹，酒杯中好一片蓝蓝风情。最肯忘却故人事，最不屑一顾是相思，守着爱怕人